我在吃醋啊，本来就不应该靠近别人，不是吗？我有吗？干嘛？我们要示范啊？对啊，他刚刚说真假的？ History 5遇见未来的你。你好，我是演员张硕航。我是演员王兆伟。大家好，我是演员陈喜安。大家好，我是徐涛。赵伟最多票。感觉比较高冷一点。对，因为他一直都是一个很认真的人，在现场，甚至我们平常休闲的时候，我们想出去玩，他都会说：“哦，我要去健身，我要准备剧本。”他喜欢。可是这好像这是偶包的哦，这样不是荷包哎，这算个性们跟他的兴趣就是对，我就是想投他。那还有你啊，你们为什么投他？因为他自律嘛，就是因为太自律了，你就看他就很难看到他做其他不属于偶像的事情嘛，对不对？跳舞。没看过，没看过，你跳啊！我投他，为什么吗？因为我一直觉得他很爱漂亮。对，我觉得偶包跟有点爱漂亮好像会有一点关联，这样没有你感觉怎么拍他都会是那个角度，也可以说是零死角的概念，就是不管怎么拍，好像都是那个都帅，都是那个感觉这样。好吧，因为他在现场就到处跟人家打打闹闹的啊，就所有人都爱他的感觉讲得很不啊正。经一喊卡之后，他跟大家就都弄得很融洽，每一边就是这边玩玩，然后那边玩玩，就是自由自在的感觉，交际花。我投他。对，因为就是粉丝都会来探他班啊。嗯，哇，是不是粉丝很多？你讲他交际花，你自己跟他同一个行为，对啊，你跟他有过之无不及的，你好意思说他？你聊的比人家还多哎，他谁都可以聊。他很能聊，而且我在拍片的时候，他都跟默默在聊天，不找我，他都跟默默。我没有，你误会了，我们真的只是好朋友。闺蜜。他是不是赢了？哦，2-2，2-2。我投自己，你解释一下为什么要投自己？我觉得好像大家好像蛮爱找我聊天的吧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投他吗？要不要跳一段？那个不是卖吗？那明明就在，你看那装可爱，没有装可爱，他超可爱。好啦，至少我觉得他随时随地都在贩卖他的可爱。不用选，就是他，这是什么维他命？千禧年维他命。命。对啊，不知道他个性就是这样，就是他一直就是很开朗，你就是不知道他到底在开朗几点的，就是从头到尾一整天，就是从一起床掀开被子那一刻，就像动漫卡通角色一样，就很开朗，就跳起来这样。睡觉还有眼罩是不是？对，还有眼罩，然后睡衣是蜘蛛人，就是整个都超，就是他的装备都是很二次元啊，这个人，对啊，耶，不好意思，尴尬了。那因为我亲眼见证过啊，就是在对亲密戏的时候，我一直觉得，哇，就是跟大理石一样结实的感觉。这个东西需要为什么吗？就里面练的最多最好的就是他，对他就是我们的身材担当，对身材担当，我还没选哎，就你啊，就我。对啊，为什么啊？我不觉得我在吃醋啊，本来就不应该靠近别人，不是吗？我有吗？我什么时候？就没有啊，没有。为什么是我？好，那他可以跟别人约会吗？不行啊，他一定对啊，没关系啊。眼神就是说你敢去试试看这样。他应该是想不到有谁有吃醋的行为吧？但他真的很容易。对啦啊，我就每次跟默默聊天的时候，或是跟他聊天，他就说去找别人啊，去啊没关系啊，都不找我啊，或者是在跟别人拍照说你就自己拍啊，都不揪啊，然后我就没有啦，一起来嘛，一起拍啊。不是，那是因为他的那个频率太高了，就是只要默默有出现的时候，他都会去找他，不把我们放在眼里。我哪有？真的那是因为我们都在休息室，然后你们都在外面拍，就是你们
办公室的戏。这也不能指别人吧？只有亲过，对啊，就只有亲过彼此而已啊。从比较，亲起来的感觉。他的嘴唇很厚实，就亲起来很有包覆感。所以我要说什么？说你嘴唇很绵密，还是？所以我蛮讶异，就是因为其实我们在吻戏上没有特别就跟对方沟通要怎么亲，但是我觉得我跟他亲的时候，我们 tempo 还蛮接近，有那个默契跟交对，流，好像有一点，这样好像有一点默契，对。他低沉浑厚的嗓音，我们第一次试镜的时候，他跟我对戏，就靠很近，然后在我旁边讲话，我觉得那个低音是，然后直击到心口，都就是那个频率跟心脏跳动很像，就心脏被暴击到的那种迷人的低音。我觉得他其实戴哲尼跟他本人很类似，基本上就是他本人。对，然后就是很阳光，然后很可爱，蛮幼稚的，对，但是给我很多的安全感。对，觉得徐涛本人，我其实很欣赏他在工作时候的态度。然后他虽然有时候很像一个小朋友这样，很嗨这样，可是他就是他内心其实也蛮多层面，就慢慢的就会欣赏这个人。觉得喜恩最迷人的就是他有一个冷静。我觉得他很厉害，是他不管碰到什么情况，我都觉得我都有点快要先听不懂，或者是不知道怎么调整的时候，他都看起来都很冷静，临危不乱，然后就感觉很有条理的做出他的选择，我就哇！然后最近我发现他终于开始好像有点会跳舞喽，他开始跟着音乐开始已经抖动了，因为总要有人可以治得住你，一起跳舞是一个选择。嘿 ，yes。可以。来下一题，你会感觉这个人好像没有什么情绪，就是温温的。然后，但是他刚刚在拍照的时候，他怎么跟着音乐开始在那边跳？我想说，显然不一样了。最甜蜜的一场戏，我觉得是海毅跟我告白的那一场戏。我们前面有一个很大的情绪转折，就是从谷底然后立刻又被拉到天堂，梦想成真的感觉。就是我觉得那一幕从带着你的角度出发而言，就是梦想成真了。最甜蜜，我觉得是他煮饭给我吃，然后他帮我洗衣服，帮我做各种家事，对，然后我觉得哇，这个人就是甜在心的感觉啦。对，我自己本人就不是一个在感情上或是生活上主动的，然后但是文森他是一个很主动的人，很多场戏我看到他要做什么之后，我自己心里都先怎么办，然后然后真的拍的时候，就表面上其实很冷静，但其实我超厉害，其实我超紧张，然后我要一直撩他，然后其实我在撩他的同时，我自己也超级紧张，对，所以基本上很多场我真的印象都超深，因为那些行为我平常根本就不可能会去做，对，然后我要强烈的释放我在撩他的那个氛围。干嘛？我们要示范啊？对啊，他刚说真假的？哇塞！那个你有看到他越来越不一样了，他开始展露他的真心了。刚刚有没有？先要示范。因为我已经下戏了，不是纹身啊。怎样要示范啊？很好笑。然后我说了什么？之类的，就大概是这个意思。哦，我刚题目是什么？最甜蜜的戏，我刚想到的就是这一场，就是那一场其实是我们在暧昧的时候，算很甜蜜的一个时期啦，我觉得。我这2年准备的成功补习班已经在后置阶段了。那应该今年会跟大家见面，那希望见面的时候，可以勾起一些大家对于年轻的那个勇敢跟那个
对于不管是课业啊，还是爱情啊，还是朋友之间的那一种青春时候的那一种冲劲，可以再唤起观众的那个热情。No pain, no gain， 就是大家都知道的一个话啦，就是，可是在一个路还没有走完的时候，你都不知道哪里是终点。这是我真的觉得是各行各业都一样的，就是你想要成功，你想要做些什么，可是，在行走中你就是会迷惘，你就是会下雨啊，会刮风啊，你会遇到奇怪的人啊，奇怪的事情啊，可是真的就是你想要一个事情完成的时候，可能就像雷达表他说的吧，就是这么多年来，他就是要这个 ceramic 作为他手表的材质，那我觉得这个是很难的事情，所以我真的觉得任何一个事情想要所谓的成功啦，或者是你把它完成，就是时时刻刻要提醒自己，就是不要往回头看吧，往前吧，就是你都不知道下一步可能你已经到达你想要的所谓的终点。我觉得就是这部电影，其实我从开始写之前，你说时光机就是很巧啊，因为我昨天刚剪完第1版，然后我的脸书回顾就跳到4年前，就是我这个这么好的朋友跟这么好的老师，在4年多前离开我，然后我现在拍完了，刚好跳那个脸书回顾，我还是很想跟他说，我很想他，然后我想跟他一起看这部电影吧。